会想听的故事。谁被迫长大？谁被迫离家？谁蜷在沙发？看看吧，看看呢，看清了吗？究竟是谁等你回家？哦，想想吧，想想啊，因为有人，有人在远方啊。谁爸爸妈妈？谁咿咿呀呀？谁闯祸回家？谁渐渐长大？看看吧，看看呐，看清了吗？究竟是谁等你回家？看看吧，看看呐，每个大人都会爱上疼痛的。想想啊，小心了吗？不放弃究竟值得吗？哦，想想吧，想想啊，因为有人，有人在远方啊。谁离开那家？谁好想回家？